家好，欢迎来到一度频道。思维角度的一度之差，也可以造就人生的大改变。今天我们继续关于 May Mas 女人的计划。上个影片呢，我们说到 May Mas 原生家庭的冒险精神嘛，而今天要与大家分享的是另外一个我对这本书最大的体会，那就是勇于尝试和争取的精神。就在 May 年轻时，May 在大学时期经过同学的推荐，参加了学校的选美比赛。当时呢，其实非常忙于课业，而且不久前才发现被男友劈腿，所以她对选美比赛不怎么感兴趣，但还是抱着试试无妨心情参加了比赛，而且最后还拿了第1名哦。也因为这样，从此开启了模特儿生涯。这一个试试无妨的决定，在她离婚后一人带孩子的艰辛生活中，模特儿工作不只为她带来了额外收入，而且在后来67岁时，甚至翻开了人生的另一个里程碑，成为了 CoverGirl 的代言人。当时纽约的时代广场、火车、巴士到处都是她的广告。May 在书中花了蛮长的一段篇章讲述了自己的婚姻，在单元前端甚至说明这是一段她非常不愿意回顾的事实，但她还是决定把这一段分享给大家，主要还是希望借此机会鼓励读者，不管发生任何不好的事，你都可以凭着自己的力量摆脱它。那 May 呢，其实只拥有过一段婚姻，她和丈夫是同学，在恋爱时期感情就不太稳定，偶尔分分合合。在结婚后的前3年半就有了3个孩子，但老公对 May 的态度却越来越糟，而且还经常家暴。用 May 的话来说，她称这段感情为 abusive。最后在她31岁时，她终于把这婚离了。在离婚中只是得到了一部没有空调的老型汽车，所以算是净身出户。在这段感情中， May 最大的感悟就是，当你发现你生活在一个不好的循环中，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to get out。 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尽你所能尽快离开这循环，不要一直关注在太遥远的未来，只要提起勇气改变现状，迈开腿走下一步。就这样， May 独自带着3个小孩到过几个城市生活。在伊隆满17岁时，他就提议说他想要搬到加拿大，地理位置也比较接近美国嘛，他认为会更好实现自己的科技梦想。当时 May 经济也不是特别宽裕，只是把$2000给伊隆，让他独自打点在加拿大的一切。说到这$2000当中有着蛮可爱的小故事，这$2000其实就是 May 在大学参加的选美比赛的第1名奖金，那就是100拿特，以当代美金来算，大概是150块钱。当时有个朋友建议把钱放入股票市场，就这样20年后，当他再想起这笔钱时，价值已是$2000了。这又是一个关于复利的例子啦。伊隆搬到加拿大不久后， May 便带着 Tosca 离开南非。 Campbell 完成大学后也飞到加拿大与他们团聚。每次搬家， May 都必须重新建立自己的营养资讯事业嘛。在南非的时候呢，每搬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医生都会很主动转接病人给附近的营养师。他以为搬到加拿大后也会一样，但后来搬到多伦多后，当地的医生却似乎不怎么支持营养资讯。他们会说保险不给付营养资讯啊，但减肥药却在付款当中哦。不断的碰壁，不断的被拒绝， May 还是守着自己的信念。生活本来就没有一个理所当然的答应啊，但如果你不问，那就一定不可能发生。最后，有些医生终于尝试答应转接病人，而一段时间后，病人的确都有健康提升的迹象。半年后， May 几乎每天早上7点半到晚上7点半都被预约满了。虽然说生意算是忙碌，但他还是默默无闻。May 为了提高知名度，她尝试联络报章、杂志媒体，也一边参加各种营养师会议和争取更多的演讲机会。她在后来也担当当地营养师协会的主席。这些呢，在我看来都是他的尝试、争取和坚持而得来的。勇于尝试和争取的精神不只展现在 May 的身上，他也经常鼓励孩子尝试和争取。就在伊隆满12岁时，拥有了自己的第1个电脑，当时是1983年。电脑对大家来说还算是一个蛮新的物种，但却出乎意料，他却已经会自己编程写游戏。当时 May 就鼓励他把那一部名叫 Blaster 的游戏投稿到一个电脑杂志，结果杂志社在后来还寄了一笔奖金给伊隆。他们猜想杂志社的人应该也没想到游戏作家其实只有12岁。无可否认， May 的孩子在自己的事业上非常成功，很多人都非常好奇他究竟是怎么教育孩子的呢？May 也在书中的某个单元针对这回答，那单元就叫神奇的12岁。刚才说的例子嘛，大儿子伊伦12岁就会编写游戏了。Campbell 在12岁对烹饪非常感兴趣，他也是唯一一个会陪妈妈去买菜的孩子。
而且经常会买妹平常不用的食材，回家后自己揣摩烹饪方法。小女儿 Tosca 从小就热爱表演，在妹的鼓励下也参加了公众表演，这些都间接地巩固了她后来的电影之路。长大后，3个孩子都各有着不同的事业，而且都在自己的事业非常成功。大儿子 Elon Musk 目前带领着5个公司， SpaceX 是一家做火箭公司， Tesla 是制造电动汽车的，另一个是 The Boring Company 是做基础设施和隧道建设的， Neuralink 是一个神经科技和脑机接口公司，也就是研究人脑和电脑相对接的， OpenAI 是一家非营利组织，主要是研究人工智能。而二儿子 Kimball 主张健康饮食，建立了连锁餐厅的 Kitchen。Big Green 非营利组织主要教小孩种植的农业学校 Square Root 都市农场。小女儿则是电影制作人，同时也有着自己的电影公司 Passionflix。她的电影多数是根据爱情小说拍成的浪漫电影。妹说她教育孩子的方式就像她父母教育她自己和兄弟姐妹一样，父母都非常支持和鼓励。妹的爸爸 Joshua Haldeman 经常就跟孩子说 There's nothing a Haldeman can do， 他们兄弟姐妹都相信了。而妹也在想，她想必也同样让她自己的孩子拥有一样的感受。 Now there's nothing a Musk can do， 没有一件事是他们做不到的。读完这本书后，我觉得妹成年后大概20到50岁的生活都过得其实不是很轻松，甚至是可以说蛮艰辛的。48岁还面对着还不起房租的困扰，所以说在她身上并不能发现太多的幸运，但都因为她个人的努力和坚持，让她拥有现在的成就。就像她爸爸所教她的，越努力越幸运。Elon Musk 一直以来给我的印象就是一个非常聪明，然后就是他天马行空和独特性格。之前很意外在 Young Sheldon 和其他电影剧中看到他，然后再发现 Tesla 电子车 Model S、Model 3、Model X 和 Model Y 接并起来是最 sexy 后，This is a fun guy。而后来读完这本书后，反观妈妈和原生家庭有趣的背景，我更可以明白她的性格和原生家庭的影响，完全就可以相应到我之前看过的一句话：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今天就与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也看过这本书，有任何意见和分享，也欢迎请大家留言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